大家好，我是妙招妹。夏季冰箱结冰那是常有的事，那今天妙招妹就教大家结冰的原因和解决方法。一、冰箱门缝关闭不严。冰箱门缝关闭不严，很容易让热空气跑进去，冷热空气交换，从而产生水分，造成冰箱结冰。那我们可以准备一张 A4 纸或者纸币，将它夹在冰箱门缝上，然后进行拉扯。如果纸张可以轻松扯出，那就说明冰箱密封条已经老化变形了。解决方法有两个：一、查看冰箱右上角的能效标识牌，找到冰箱的型号，自行购买更换。二、我们可以把冰箱密封条从一角开始取下来，用40到50度的温水浸泡10分钟，等密封条软化以后，我们再把它重新安装回去，这样也能解决冰箱密封不严的情况。二、我们在冰箱内有一个排污口，平时冰箱所产生的水分都会通过这个小口排出去，如果这个排污口堵塞，也会造成冰箱结冰的现象。解决方法很简单，首先我们拔掉冰箱电源，然后再准备一根塑料包装袋，从这个小孔塞进去，接着再倒入一杯40到50度左右的温水，把袋子慢慢的来回抽动几次，这样堵塞的冰箱排污口就被疏通了。三、冰箱温空气档位不合适。冰箱温空气调节方法非常简单，我们只要记住温度越低档位越高，温度越高档位越低就可以了。秋冬季节温度低，冰箱内外温差不大，我们可以调节到5到7档，而如果是夏天温度高，冰箱内外温差大，我们可以调节到1到3档。这样经过调节的冰箱省电的同时还不容易造成冰箱结冰。另外，我们平时开关冰箱门次数太频繁，或者食物没有冷却就放入冰箱，都会引起结冰的现象。抽时间多看看妙招妹的视频，长知识它不香吗？关注我，每天为你的生活排忧解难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